我们能够永远在一起，那多好！不会是梦想吧？妈只有你一个儿子，这些年辛辛苦苦把你养大了，别有了媳妇儿忘了妈。我想你闭嘴！我不要这个儿媳妇儿啊！你很后悔娶了这么一个儿媳妇，我也很后悔把女儿嫁到你家里。 我一定照妈的意思，我的病会不会好起来？我要你离开他，这不等于杀了他吗？我永远是你的妻子。他没有对不起我，也没有对不起你。